教理行果。第四，果者，看最后一句，来世果，九品莲花，化身安阳，当生圆满菩提。念佛人的果报，现世的安乐，临终的安乐，必定感得来世的果报。来世的果报绝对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往生叫九品，为什么九品呢？待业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叫一真法界，一真里头没有分别，没有分别哪来的九品，哪来的品位的差别？这个品位的差别，不是阿弥陀佛自信所显现。如果是自信所现，那一定是平等。九品是众生待业不同，能往生。我们不是断烦恼去的，伏烦恼去。你用多少念佛的功夫降服自己的烦恼习气，念佛的功夫就是你的清净心，被扶住的烦恼习气就是你的业。清净心多的人，业自然就少；清净心稍微少一点的人，业就多了。啊，但是也有这个限制的。啊，如果你的清净心少，少到临终不能伏烦恼的话，那不能。扶住烦恼，因为个别所带的业不同，那么升到西方极乐世界，论自己修行的功夫，那就有品位的差别。啊，九品那是大分，细分呢无量品。那么我们这些带业去能往生的，都是莲花化身安阳。安阳是极乐世界的别名，安阳国就是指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当年他给我们设计的，所有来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四生里头，胎软湿化，极乐世界采用的是高级的化身，你没有痛苦。莲花就是我们受胎之处。你看我们世间生也是苦，前面讲过老病死，
神我们忘记了，不知道他是怎么个苦法。但是呢，神也是一种痛苦。六道凡夫，特别是我们人道，我们是情爱来受胎的。所以你在胎身里头，你要受苦，苦到极处了，好像人家大病一场一样。这一出事，前生的事情通通忘光了。佛在经里头形容胎儿这十月的怀胎叫胎狱，地狱的狱，牢狱的狱，像你坐监牢这样的苦。那么阿弥陀佛西方极乐世界，他接引一切众生，六道凡夫，你这一生寿命到了，此死彼生，这一边断气了，新的旅程又开始了。所以生老病死这个锁链呢，好像连环的一样，这咱们无量劫来从来没有断过，你出不了轮回呀。那这一次我在这娑婆六道也是生老病死，但是这是最后一次，能往生你就把这条链给切断。那么生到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保证你在极乐世界也生无有众苦。人家都要有苦，为什么你的就没有苦呢？因为极乐世界莲花化身啊，是化身不是胎身。虽然无量寿经上也有讲啊，在莲花里头也好像胎神一样，那是形容那些有疑惑的人，500岁不见佛不闻法，不能与主圣众在一起，以此为苦。不是说他们真的像我们一样有怀胎之苦，不是。那么我们生到西方极乐世界，不管你什么品位，莲花化身之后，你没有坐胎之苦。经上形容的，我们在莲花里头，你的那是一切受用，就像夜摩天的天人一样。而且呢，一切自在。不是说我要被那个莲花包在里面，12劫花开见佛。那还是苦啊。所以，免去了胎身之苦，我们是化身，而化身以后呢，我们是一品烦恼都没有断，凡夫啊。但是别忘了，所有能到西方极乐世界去的人，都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力加持，佛光加持。佛光加持之下，每一个人都一样了，借助阿惟越智菩萨。
所以你看，我们在极乐世界，那就是两重身份，一个是自己待业往生的境界，你是什么身份呢？哦，我待业往生。我待业往生，我生到西方极乐世界，我生在凡圣同居土，但是绝对是净土，极乐世界没有秽土。啊，在凡圣同居净土里头，天人的身份，因为没有断烦恼嘛。啊，那么自己在极乐世界认真修行，哦，那个修行就快了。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啊，所以你不必担心，你在西方极乐世界纵然是待业往生的，缘太好了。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之后，这个修行的环境殊胜，很快你就断烦恼。断了烦恼，好比是他方世界的阿罗汉。极乐世界有没有阿罗汉？没有。极乐世界是纯一真法界，都是大菩萨。是说你的功夫境界，这个时候像阿罗汉，那么就称你做阿罗汉。啊，那么你呢，功夫也就提升，升到这个方便有余土。再往前，这个进步也非常之快。这个是讲自己修行的功夫。每个人这个条件不一样啊。不管你在极乐世界怎么修，阿弥陀佛给你保证，你不可能会退转。你说进步吗？比如说两个人走路，人家跨一大步啊，我要用三四步才追上人家，那你是不是算不算进步啊？我也算进步，就是我进步的比人家慢而已嘛。那总而言之，我不会倒退就是了。啊，那么以个别根性不同。另外一个，得阿弥陀佛愿力加持，那这个就人人平等。一生到极乐世界，都是阿惟越智菩萨圆证，三不退转。大菩萨境界里头，八地菩萨的境界。那么你看，我们生到西方极乐世界，虽然说有九品差别，而实际上这个差别并不影响到我，我随时都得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力加持，莲花化身之后没有停止。要不还有父母，还有家亲眷属，还有兄弟姐妹，哎呀，那感情又来了。所以阿弥陀佛给我们设想的走道，所有往生极乐世界都是莲花化身，化身没有任何的痛苦。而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你的体质，无量寿经上形容说的，庆虚之身，无极之体。身体有没有？有。你说它有，它又不一定是由固定的物质存在。啊，阿弥陀佛大愿说的，金刚那罗延身，
金刚那罗延，坚固之神，就是不会有病痛。那么我们看一看，何以从我们六道生死凡夫这个肉身假身四大因缘和合而生，这样一去到西方极乐世界之后，就是清虚之身无极之体呢？要知道，既然是因缘和合而有的，佛说我说即是空啊，空不是没有啊，空是它没有一个能够单独成立的因缘，必须是众缘和合而生，众缘和合有有和合就有分散，缘尽了它就没有了啊。那没有的这个是什么呢？不过是地水火风的一种因缘和合而已，哪里叫做你的呢？这个肉身寿命终了的时候一把火烧了，到哪去找你这个色身呢？你找不到了。所以说毕竟空啊，但是却有一个不生不灭的能量不断的在这六道牵流，那就是我们的灵魂，我们的神识啊。这个神识众生迷之变成妄识啊，诸佛悟之假名为心，就是这个灵魂这个神识无量劫来就是在这个六道里头轮转流浪，你这个流浪独生独死独去独来，所以六道苦海里头你想找一个同伴给我一起去投胎一起去流浪你都找，可怜嘛，那就是那么的孤单。虽然说万般带不去，唯有业随身。这一投胎转世，随着你来的善业也好，恶业也好，你通通忘光了。如果能记得的话，那好办。我要能记得我过去生啊是哪个地方的大修行人，那我就不会迷惑颠倒了啊。我一出世啊，顶多你说我还是个婴儿吧，不就等吧，等个20年啊，而20年等我长大了我还记得我前生的事情哦，我前生要还是个出家人，我还是个大修行人的话，那我继续走我的路，那还会迷惑颠倒呢啊。如果我还记得我前生造作了什么样的罪业，那这一生啊我当然不敢再去造同样的业了呀。问题就是你这个神识一投胎转世的时候，隔音之谜统统忘光了，那存在的就是你的习气。如果你大修行的习气重，那么也许这一生一接触到佛经典你就很欢喜，
一看到出家人你就生欢喜心，那你过去生绝对是出家人。那习气重的，你看他没有人教啊，他自己很正常的就是心量这小，嫉妒心很重啊，见不得人家好啊。众人听经闻法呀，知道哎呀，贪嗔痴不好啊，心量小不好啊，嘴巴啊要一直挑破离间啊，要恶口啊，他也知道果报不好啊。但是缘一来的时候，你看他照样两舌，照样恶口啊，照样嫉妒障碍呀、啊。道理懂不懂？道理我都懂。但是财色名利现前的时候，我就控制不住我的贪嗔痴慢。该怎么个造业？我也做不了主。这什么？前世罪业重，习气很重。那么唯有业随身，这一生再带过来。所以诸位，你看看，我们前身在哪一道，真的还不知道，也就不管他了，啊。现在搬家了，总算来做个人了。照理由今天搬的这个家算不错的了。啊，六道里头你不要去羡慕天道，这咱们人道啊算是好命的了。但是你看，短短几十年还不是照样迷惑颠倒，造作罪业，最后这个又叫空，那不空的那个呢又随业流转，做得了主吗？做不了主。能选我要到哪一道去吗？不能。只有我们在明白六道轮回真相之后，我们才感叹这六道轮转真的叫无可奈何啊！所以我们今天你说这一生我投胎来做人，细细的想一想，不是为自己活的，你为谁而活的？为你的习气而活的。你永远被自己的烦恼控制，那烦恼习气它才是主人，我们是奴隶。这个烦恼习气绝对不会引导你去修善积德。你才刚刚升起一念心，我要去做好事，要去修善积德。啊，你看，舍不得的心就升起来了。那就叫你，哎呀，做一点点就好了，不要布施的那么多呀。啊，你想要来念佛，想要来累积资粮，不止你的贪嗔痴习气，连冤亲债主都来了。啊，他怕你功德修得多啊，嗯，啊，你要功德修得多的话，你福报比他大，他要报仇就难了。啊，所以你看咱们这一生，想做好事，想修一点功德。想干坏事的时候哦，那好像是有人在帮我一样啊。所以诸位要记住啊，当自己发一念心要修善积德，你的障碍就现前的话，那你要告诉自己，这是我福报不够。当你想要起心动念去杀盗淫妄干坏事的时候，你觉得好像很顺利呀、啊，你不要轻信。
那是魔王怨情债主在旁边帮你一把呀。这个时候，谁能够警觉的？所以为什么修善积德的人少，随顺自己习气、烦恼、欲望的人多？因为这个容易呀。随顺你的烦恼、习气、欲望，那只有让你在六道里头越陷就越深。这个人生不容易呀，短短几十年要失去这个人生太容易了。这一次失去了这个人生，叫万劫不复。那什么时候还再回来投胎做人，真的不知道。不管是做人也好，只要我们在六道里头，生老病死，种种苦难，免不了。特别是三途恶道。那么今天净土法门，我们明白教理，我们懂得修行的方法，而这个所谓的修行，已经是从那个断烦恼一直降低到你无烦恼就可以了，就能往生了吗？问问自己，现世的果报是什么？真念佛人，真求往生的人，你要不能做到与人无争、与世无求的话，恐怕临命终的时候障碍重重。这一句阿弥陀佛名号，能不能帮你扶住自己的烦恼习气？我们问自己，我临命终的时候，我能念这一句阿弥陀佛吗？你说师父，都还没到要死，我怎么能回答你这个问题呢？等到我快要死的时候，我都答不上来了。所以这个答案呢，好像问了也叫白问了。不是。临命中能不能念这一句阿弥陀佛名号？问问自己，现在惊慌、恐怖、紧张的时候，你还能不能念佛？如果你在这个紧要关头，在这种惊慌、恐怖，或者处在紧张状况的时候，脑子里边一片空白。你说，我也很奇怪嘞，我平时都会念佛的，就是这个一紧张的时候了，阿弥陀佛就不见了。我从来没想过会念阿弥陀佛。那你想一想，到你临命终那个时候，你还能念阿弥陀佛吗？你要到那个时候能念，我说这才叫奇迹呀！所以平时如果都念不出这一句阿弥陀佛名号功德的话，你临命终的时候怎么可能能念呢？不要以为莲油旁边助念叫包往生啊，不要被骗啊。如果助念就真的那么容易往生的话，我们何苦又那么辛苦要从早到晚，从年轻念到老？都说是助念了，你要没有正念的话，助念能往生吗？助念不能往生，正念才能往生。正念是什么？正念就是你有能力念。
那个躺在那边就昏迷不醒，就神志不清，就老人痴呆了，你说你助念就可以把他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那你还真是阿弥陀佛派来的代理人啊，专门帮人家代理手续，连佛都没办法的，你都可以把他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你不比佛更神吗？啊，所以今天记住，不要被助念这一桩事情给扭曲了。助念重不重要？助念很重要。但是给诸位说，如果没有正念，助念绝对不得往生。正念才是因啊！你没有发菩提心，一向专念阿弥陀佛，你怎么可能往生？经典里头找不到助念这两个字，啊，必须是我们自己已经具备了往生的资粮，信愿行有了，那有了为什么还不能往生，还要人家助念呢？本来是可以往生的啊，啊，按常理都已经有了这样的资粮是可以往生的了，但是就在临命中前还没见阿弥陀佛的时候，忽然间出了状况，出了状况，不是说你信愿行减少了，是多了一些障碍，那可能这个时候业力现前，可能这个时候习气现前，可能这个时候冤亲债主来障碍，啊，你好比是我们现在在念佛，我叫你现在没有人干扰你的情况之下，你就能一心不乱。啊，我拿了一个大破锣鼓在旁边拼命敲拼命打，你说我怎么念都念不起来了。啊，这个大破锣鼓就是你临终的障碍。那这个时候就有人家给我们助念了。那么这个助念的好处呢，他把你可能面对的这些障碍帮我们去除，啊，让你没有了这些障碍之后，你本来就是信愿行具足的嘛，啊，那你就能往生。那如果你说这个人啊，这个要死的这个人本身自己就信愿行不具足，你请再高明的助念师来念，可以把它念到往生吗？啊，往生与否全由信愿之有，谁的信愿呢？这个快要死的人的信愿，不是你助念人的信愿呢。啊，所以多少人就在这个地方迷失了啊！既然助念包往生，我现在干嘛这么辛苦念佛呀？我等到快要死的时候，助念团自然就帮我助念。那么你说，到紧要关头那一刻，他才知道上当没用了。所以记住，往生是正念，不是助念。有正念加上助念能往生，有助念没有正念你不能往生。临终要有正念，你平时就要懂得念。临终正念哪来的？平时不懂得念，临终绝对不会念。那么平时懂得念佛的人，什么叫这个懂得念佛？不是拉开大嗓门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叫懂得念佛，
懂得念佛的这个人啊，叫做随缘消旧业，莫再造新殃。你看他过的日子，我常说的，与人无争，与世无求。现世你看到他的果报，开心快乐，没有烦恼。那么诸位，我们回过头来，如果我们自己念佛念了一辈子，还有多少的忧悲苦恼，还有多少的舍不得，看不破，放不下，这是你的现世报。你还真希望你临终的时候得以成功往生啊？啊，什么因就结什么果啊，没有侥幸的呀。一个真正看清楚六道轮回真相的，就如刚才我们说的，这个身体，人身也好，狗身也好，鬼身也好，我们不晓得换了多少次，搬了多少次家了啊。而真正受苦的是你的那个能量，你的神识。在迷惑颠倒的时候，就称它为神识。什么时候开悟了，证悟了，就是我们的佛心。都看清六道事实真相，可我们就迷在里头啊，眼前舍不得放不下的，到一口气不来的时候，带走了什么呢？啊，恩爱眷属儿孙财产名利享受，什么都带不走。聪明的人，有智慧的人，活在当下，我现在活着，我享天伦之乐，我有财产名利地位，我享受我的名利地位。但是我明白，这些都不是我最重要的，附带的是我这一生来到这个世间，我的福利呀。福利可不可以要？可以，但是你不能迷，你不能把这个福利当成是永远的，是我这一生享天伦之乐，但是这个亲情不会让我起贪着留恋，不会因为儿孙小孙我就不想念佛，我就不想求往生了，我照样可以想财产名利地位，因为我知道这是我的福报现前，但是我有底线，不能迷，不能造业。既然这些都是次要的，唯有我这一生的人生累积资粮能够念佛，才是我一生中唯一的大事。所以一个能够把求往生作为第一桩大事的人，他就是刚才我说的与人无争，与世无求啊。他真正做到啊，他真正是现世得安乐。临命终的时候，自己一生信愿行所修的功德，养病千日就用在这一世，就用在临命中这一世。虽然
快要死这个时候，没有多少禅定功夫，但是这个一心一意要求生西方极乐世界的人，如果他活着的时候修的功夫好，福报现前，真的可以无疾而终。福报差一点的也是得一些小病，福报再差一点的纵然得到一些大病，但是他有坚定求往生的这个心愿，他懂得化解病痛，作为还债想，就好比我们世间人一样。我举个比喻让你听，你为了追求将来能够过好日子，哦，看到人家住大洋房，看到人家坐大汽车，很气派啊，这是我的目标。那怎么办呢？啊，你看我们年轻的时候从早拼到晚啊，啊，一天做十几个小时，睡眠只睡几个小时。实在说，你问他苦不苦啊？他说哪有不苦啊？那简直就是不是人做的事情啊！啊，在座诸位，问问自己年轻的时候干过这种事没有？那叫什么呢？那叫要钱不要命。啊，病了，只要还能爬得起来，你看照样拼命去赚钱。啊啊，这我们在旁边看，你都已经这么苦了，为什么你还有这个动力呢？虽然是苦，但是你看到没有，我已经看到我的前程了。我的前程就是那个住大洋房的，就是那个坐大房车的，所以他懂得以苦为乐啊。他是不是能化解了？哎，同样的，这一个要信心坚定，我决定可以求往生的，可能他福报差一点，他也得了一个大病啊，甚至得了什么癌症啦，什么这个要命的啊，就像那个一天工作十几个小时的那个一样，他也很苦。但是就是这一份信心，我再怎么苦我都要撑过去，因为我看到我的目标了，极乐世界。那你想一想，如果你受这个病苦而前面的目标又不是极乐世界的话，怎么办？所以给诸位说，我们要免去病死苦，给诸位说，你今天没有第二个选择，你只有靠念佛的念力，到我们信愿行的功夫啊，你这个信心真正坚定。哦，这个还没有讲阿弥陀佛来帮忙啊，啊，我这个时候还是靠自己的本领呢。你为了看到前途一片光明，在恐怖的这些病痛或者冤亲债主之类的，你信愿行都能把它克服啊。那么我们知道，克服临终前的这些苦，不必到你断气啊，我只要忍受住，过得了这一关，一直撑到断气前，我最后一念仍然是阿弥陀佛，目的就是要心中的阿弥陀佛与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感应道交，佛这一现前放光加持你呀，原来的那个四大分离的苦没有了，什么身归脱壳的苦没有了，处广安乐愿，你这个时候一点苦受都
那你说我们付出的是什么？我们付出的就是这一生你念佛必须得得现世的安乐，有了现世的安乐，你临终才能撑到最后一念。撑到最后一念，只要阿弥陀佛一现前，那这个时候啊，这真正叫做一心归命阿弥陀佛。等于说我这个时候我心里只有一个念头，一心归命，全身靠祷，我就是靠你老人家啦，你总算来了啊。看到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一来，临命中人所面对的一切苦都在阿弥陀佛佛光铸造之下，什么都没有了。诸位，就这一刻啊，无量劫来生生死死死死生生的这条锁链就在这一刻断了，解决。这一条链一断了，你看神是离开肉体一点苦都没有，上了莲花被阿弥陀佛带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不管你什么时候莲花化身，一点生苦都没有。咱们一到西方极乐世界，跟阿弥陀佛一样，借具紫摩真金色身32种大丈夫相，不是说生到极乐世界又从婴儿慢慢的长大，长大变成大人，那你去错地方了，那个地方不是极乐世界。极乐世界所有人的长相都跟阿弥陀佛一样。为什么一样呢？相由心生，能往生极乐世界的一佛念佛，心中有佛，是心里的阿弥陀佛把你的相变得跟阿弥陀佛一样，这就是他的理论依据。清虚之身，无极之体，金刚那罗延伸，让我们在极乐世界不老不病啊！极乐世界当生圆满菩提，说到我往生去极乐世界之后，我要什么时候才圆成佛道啊？是不是要又在极乐世界又死了几次之后，然后继续再修行才成佛的呢？不是，你这一到西方极乐世界之后，你不会再死了，你就从你这个极乐世界死算起，一直到你成佛。离开六道，这条锁链断了，去到西方极乐世界，无量劫来在六道里头所受的一切苦，你永远不会遇到。阿弥陀佛大愿，过无不善愿，他老人家给我们保证的，无有众苦，但受住了。你在极乐世界一切受用是这样子，你离开西方极乐世界，你的受用也跟西方极乐世界一样，这个才殊胜啊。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随时都能道驾慈航回来，
我那个时候我还是天人凡夫身啊，烦恼没有断啊，不怕。阿弥陀佛已经把阿惟越智菩萨的文凭给你了，为什么能不退转呢？你从西方极乐世界就算回到这个国土来度众生，离开了极乐世界，你仍然在阿弥陀佛的大愿加持之下，所以你能不退转。回到这个世间来，不管遇到恩爱眷属也好，遇到冤亲债主也好，不过是随缘小就业而已。有一些账啊，确实是要回到娑婆世界来算才算得了的。哎，你看释迦牟尼佛成佛了以后，他来到这个世间，还不是照样要还债吗？但是你那个时候是菩萨，你还得开开心心啊！啊，我这个时候，我们已经自己是菩萨了。你回来度苦难众生的时候，看着自己过去生那些，你的父母啊，你的儿女啊，你的恩爱眷属啊，都得度。看你那些以前你恨得不得了的那些冤亲债主，这个时候你已经没有这种心思了。你这个时候看到这个冤亲债主，你就会升起惭愧心，哎呀，就是以前啊，我对不起他啊，他都是被我害了，所以他才会造业。菩萨，你这个时候是想尽办法，你要怎么去把这些冤亲债主也给劝化了？啊，因为菩萨心里冤亲平等啊，冤就是亲啊，把这些跟我有缘的人度化他们，都把他们度到西方极乐世界去。诸位，这叫人生一大快事啊！啊，如果我们看到我们自己的父母，看到我们自己的亲人还在六道，特别是在三途二道受苦的话，我们又救不了他，我们自己心里苦啊！啊，那诸位，这一桩事情，唯有极乐世界菩萨身份才能做到。他方世界菩萨能不能做到呢？能。关键是我们做不了他方世界的菩萨。他方世界的菩萨是个个需要断烦恼的，而今天只有这净土法门让我们伏烦恼，就可以跟他方世界这些菩萨的地位一样，做的事也一样。好好的想一想，不过人生短短几十年下的功夫而已，换来受乐无极啊，为什么不做呢？不做，自己被眼前这些假象迷了。这我们多少看不破放不下的。往生难吗？往生不难，难在看不破放不下。啊，一切修行法门，佛子给我们讲，修看破放下而已。
看破大放下，我们真的做不到。我们这边拼命的念佛累积资粮，另外不过是把那些可能会障碍我临终往生的这些障碍去除掉。所以现世你就得放下，不能执着在感情。亲情放不下的话，临命中一边念佛一边挂着情，不能往生。财产名利，如果相比较之下，财产名利身外之物要放下容易，感情要放下真难啊。所以过去我凭着这个理想妙想天开的建了一个极乐园，希望这些真正要求往生的人看破放下，到我极乐园去，你要真一心一意求往生的话我说我都发心供养你。结果我的极乐园变成老人避难所，儿女把父母送到我这来，无非是要逃避将来要养老送终的这个艰难工作而已。我才发现到当初我的理想我的想法妙想天开住在极乐园里头天天表演烦恼习气我看他们哎呀闲着没事做，我极乐园地那么多两个屋子中间有一块空地划一半你们这一家就种这一半，你们那一家就种一半，可以为了种地吵架，为了晒衣服，衣服被风吹过他那边两家吵架。我说你们是来干什么的呀？你们这样算是来念佛求往生的吗？所以后来我改口号了，我说我这极乐园不是给你们养老送终的，你们要活得老了回家去，我说我这极乐园是给你们累积资粮的。你要来我这住，我管你吃我管你住，你给我做功课，只要你功课照做，累积资粮吗？那么晚年了，是不是在我极乐园命中，或者送去医院，或者儿女接回家，随缘，看到时的因缘。你说，去到一个地方，我管你吃，我管你住。你叫什么呢？什么烦恼忧虑牵挂都没有，你就乖乖的每一天累积资粮念佛求往生。但是还是照样看不破放不下。诸位真正要看破放下太难了，只要你看破跟放下做到了，诸位，现世念佛的果报你必得，临终求往生的果报你必得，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去，来世一直到成佛你的果报必得。佛给我们讲
功不唐捐。关键是我们自己不自爱，一掉进这滚滚红尘里头，就还真自己以为有多少分量了。我可以一边抓着六道尘埃，一边念佛求往生，如意算盘打得可响了。给诸位说，阿弥陀佛净土法门福烦恼这样便宜的事情，也不会便宜到这般地步啊！一边要名闻利养，一边要恩爱眷属，那一边又想要求往生，有这样的事情吗？不能看破，不能放下。给诸位说，往生绝对没有指望。偶益大师所说的，任你这句阿弥陀佛名号念到风吹不入，雨打不湿，但是你没有信愿，都叫生死岸边事，与往生极乐世界一点关系都没有。大家记住偶益大师这一句良言。所以我们真正要明白净土法门的教理，修行的方法，它的果的，无非是让我们珍惜这个法门，无非是劝我们在这样方便的情况之下来学习，看得破，放得下，求愿往生而已。好，今天时间到，我们第五章这一章教理行果到这里为大家报告圆满。好，谢谢大家。